谢谢大家的掌声，你们的掌声就是我最大的动力，哈哈！那个亮亮跟阿迪到底是跑去哪里了？我东西都准备好了哎。亮亮，下次我们就骑得再远一点，挑战一下。好啊，我是 OK， 看你可不可以喽。是什么？我不可以吗？你不要骂你们不要吵了啦！哎呀，怎么现在才来？我等你们很久嘞。哎呦，那是因为我跟亮亮约好要当日去吃行茶。当日去吃行茶，没错。当日去吃行茶，当日就是每天，吃行茶就是脚踏车，所以每天骑脚踏车，客家话就是当日去吃行茶。一起练习一遍，当日去吃行茶，当日去吃行茶。都好。博士，你今天怎么多了2个道具？而且桌上这些是什么水啊？哎，这个造型你还看不出来哦？这很简单嘛，一看就知道博士今天是魔术师。还是亮亮聪明啊！今天就是要表演魔术给你们看哦，准备好了没？准备好了。好，现在啊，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跟我一起来3、2、1倒数哦。好，一起来，3、2、1，慢慢的哦。哦，有没有看到？哟，滴下去了。好神奇啊！上面的蓝色都慢慢掉下去了耶。真的耶！越换越多，全部都变了哎！好厉害哦！上下颠倒了耶！蓝色怎么我跑到下面去了？请掌声鼓励。博士啊，这个怎么变的？教我一下嘛。这个啊很简单，只是利用油跟水的原理而已哦。你太油了。你才太稀了，你难相处，你才太随便。哎呦，你们不要再吵架了啦！我是最适合当和事佬的搅拌棒，只要我调和一下，你们就会团结合作，永不分离哦。你试试。看我的搅拌，搅拌，再搅拌。哼，你看吧，你真的难相处哎。你才太随便了。搅拌棒，你到底行不行啊？水是世界上最好的融合剂，它可以跟任何的液体啊融合在一起。但是啊，唯独只有油，因为啊它们性质不相同，所以啊它们无法相容。那现在啊，我们来做个小实验。这里有1杯水，1杯油，然后我们把水性颜料滴在水里面，融合在一起了耶！没错。那现在我们把这个水性颜料滴到油里面，好。它就沉下去了哎。阿弟，我们可以去表演给可爱妹看哎。对，可爱妹一定会很喜欢。我们就去吃行茶去找可爱妹。好，博士你也一起去啊？我要骑车去哦。那你们赶快去啦。博士，你怎么看起来好像有一点害怕？该不会博士不会去吃行茶？